近日，久未露面的靳东被拍到和朋友聚会的画面。画面中的靳东依旧高大帅气，但是一身黑色西装却显得和炎热的天气格格不入。但是有一点非常值得称赞，那就是靳东虽然已经是一线明星，可是身边并没有司机或助理。聚完会之后也是一个人开车回家，和其他高高在上的明星相比，靳东真的是太低调了。也难怪这么多人都喜欢他了。其实近几年来，随着靳东的爆红，他成为了很多女孩子心中的男神。但是很少有人知道，靳东无论是事业还是婚姻都并非一帆风顺，能够拥有今天的成就实属不易。靳东1976年出生于山东省济宁市，父母在他很小的时候就离婚了，靳东一直跟着母亲长大。其实靳东在17岁的时候就出道了，出演过《东方商人》《母亲》等电视剧。虽然在剧中只是不起眼的小角色，但是却让他爱上了表演这个行业。23岁那年，他决定报考中央戏剧学院。但是不巧的是，戏剧学院只招收22周岁以下的学生。为此，靳东想尽了办法，最终争取到了面试机会，成功考入了戏剧学院。成为了表演系的学生，也成为了班里年龄最大的学生。上学期间，靳东就出演了众多电视剧，但是都没有引起太大的反响。毕业后出演了首部电影《秋雨》，凭借片中何明这一角色获得了第11届华表奖优秀新人奖提名。之后又出演了《深情密码》《闯关东》《悲情母子》等电视剧。直到2014年，靳东才凭借电视剧《琅琊榜》一夜成名，而此时的他已经38岁，可以说是大器晚成。年近40的靳东终于迎来了事业的春天，但是走红之后的他一改往日风格，无论是《欢乐颂》还是《我的前半生》《外科风云》，靳东饰演的角色都是非常暖心又事业有成的成功人士，因此吸引了大批迷妹的注意，甚至还成为了大家心中的国民老公。其实靳东还真配得上国民老公这个称号，只是很少有人知道，成功和幸福的背后，靳东的感情生活也非常波折。靳东在上大学的时候谈过一段恋爱，但是因为那个时候还没有成名，所以知道的人并不是很多。而接下来的这段感情其实也很少有人知道，他就是江山。靳东和江山是在1996年拍摄《悲情母子》的时候相识，两人在剧中饰演一对母子。当时的江山已经是红遍大江南北的女明星，而靳东还只是一个默默无闻的小演员。而且两人相识时，江山有过一段婚姻，那就是和高曙光。而且两人婚后还有了一个女儿，但是后来两人离婚，女儿一直跟着江山生活。在和靳东相识时，江山已经和高曙光离婚，感情正处于空窗期，再加上因戏生情，两人最终走到了一起。当时的江山已经39岁，而靳东只有30岁，9岁的年龄差使得外界对两人的恋情指指点点，但是他们并不在乎，依旧爱得如痴如醉，在一起同居了5年之久，几乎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。当时的江山还准备和靳东一起去国外生活，可是没想到却遭到了女儿的强烈反对。原来女儿一直不喜欢靳东，正因如此，江山和靳东不得不选择结束这段感情。和江山分手之后，靳东又开始了另一段感情，那就是和现在的妻子李佳。李佳也是一位专业的演员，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，和赵薇、黄晓明等是同班同学。虽然现在说到李佳，知道的人不是很多，但是其实李佳比靳东成名还要早。2003年的时候，就凭借电影《暖》获得了东京电影节最佳女主角奖，以及中国电影金鸡奖最佳女主角奖等众多奖项。如果一直发展下去的话，名气肯定不输赵薇。但是没想到巅峰时期的李佳却选择了结婚。走红之后的李佳身边不乏追求者，其中有一位富商对李佳更是关怀备至。
当时身边很多朋友都劝李佳不要太早结婚，应该先以事业为主，可是李佳却不听劝阻，执意嫁给了这位富商。为了照顾家庭，李佳还毅然决然地选择了退出娱乐圈。虽然李佳为了婚姻而放弃了事业，但是这段婚姻并不幸福，因为两人性格不合，再加上李佳一直想辅助拍戏，但是始终得不到丈夫的支持，所以这段婚姻仅维持了3年就结束了。离婚后的李佳重返娱乐圈，2010年出演了电视剧《青春不言败》，正是因为这部剧才和靳东相识。两人在戏中出演的是一对情侣，没想到假戏真做，生活中的他们也因戏生情走到了一起。对于这段婚姻也有很多人不理解，我们都知道当初江山就曾经离过一次婚，而如今的李佳也是一位离婚的女人，所以靳东和李佳走到一起也有很多人指指点点。不过好在两人并没有在乎外界的流言蜚语，如今的靳东和李佳不但生活幸福，而且还有了两个可爱的孩子，实在是让人羡慕。虽说靳东事业成功，但是他依旧把更多的精力放在家庭上面，只要有时间就会陪伴妻子和孩子。没想到荧屏上的暖男生活中也是一位宠妻狂魔，更难得的是两人结婚多年从来没有绯闻传出，这在纷繁复杂的娱乐圈来说真的属实不易。靳东是一个来自山东的籍籍无名的小演员，在北京无房无车，事业才刚刚开始。李佳和靳东相识之时，刚刚离婚的李佳处于情绪的最低谷，李佳去酒吧买醉，靳东舍命陪君子。后来李佳拍戏摔伤住进了医院，靳东熬汤去医院看望李佳，把他照顾得无微不至，两人也逐渐熟络起来，成为了最好的朋友。靳东发现自己对李佳并非单纯的友情，他非常欣赏他。靳东明白自己的真心后，于是向李佳表明了心意。李佳遭遇了婚姻的失败，对第二段婚姻没有任何信心，生怕再次受到伤害，结果可想而知，李佳拒绝了他。靳东是一个意志力非常坚定的人，他并不在乎世俗的目光，只遵从内心的感受。朋友也非常不理解靳东，朋友认为靳东长相帅气，为何追一个离过婚的女人。靳东义正言辞地回答，他认为结过婚不能成为一个人的污点，两个人的性格和爱好合拍，在一起快乐，这就足够了。靳东和李佳在一起后非常甜蜜，靳东更是标配男友，待李佳极好。转眼间靳东已经30多岁，家人非常担心他的婚姻大事。靳东告诉家人，和李佳谈恋爱后遭到家人的反对，家人不想让靳东娶一个结过婚的女人，而且靳东的父母已经离婚，爷爷怕靳东将来的生活也不幸福。李佳的父母也并不看好两人的爱情，认为靳东有别的想法，也强调李佳离婚时并没有分到财产。靳东表明自己的心意，说自己是认真的，会真心对待李佳。两人面对双方父母巨大的压力和朋友的反对，以及社会世俗的眼光，仍然坚持在一起，可见两人是真爱。李佳的父母渐渐地不再反对，靳东的父亲通过和李佳相处，发现李佳善解人意，处处为别人着想，也接受了李佳。李佳和靳东如愿以偿，领证结婚。结婚之时，靳东仍是一贫如洗，在北京连自己的家都没有。两人在出租房中结婚，但是李佳毫不嫌弃，他不在乎外物条件，只在乎靳东对自己好不好。两个人之间的感情远远高于物质，就连大儿子也出生在出租房中，但两人恩爱不减，生活非常幸福。李佳曾试探着问靳东，自己会不会拖累他，要不要离婚。靳东的回答斩钉截铁，他不会抛弃李佳，一直都非常爱他，一辈子只结一次婚，不会让他经历上一次的婚姻失败。靳东是一个非常有责任感的人，有作为一个男人的担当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内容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